10分给你财神贺财，幕后精彩。大家好，我是梦梦。欢乐东北风呢是一档极具东北特色的喜剧节目，陪伴我们已经有3季的时间了。那现在呢，紧锣密鼓正在筹备的是我们欢乐东北风的第4季，也很快要跟大家见面了。那在前3季节目当中出现了很多让我们印象很深刻的经典作品，同时啊在录制过程中还会有很多小意外和小插曲，那让我们一起去回顾一下吧。在脱口秀的舞台上，大笨、小笨和小宝3个人做搭档，受到了不少观众的喜爱。虽然小笨和小宝总是摆出一副猪队友的面孔，但是其实他俩身上有不少绝活。就比如说小宝吧，刚一上台就把自己看家的本领拿出来了。哥，哥你啥意思啊？这么好的节目你不能带带我吧？咱是不是说好了3人一起上？你上来干啥来了？对呀，哥。无论是才艺还有颜值，我不比你强多了吗？你有啥才艺？我有啥才艺？靠边！正常来说，小宝翻完跟头就要到舞台的一侧落座了，可是这小宝翻完跟头之后直接往后台跑了，这是什么情况呢？发情况还真是让大家始料未及。得知情况后，导演马普暗示赶紧到后台来看看情况。你那还看不着你台？不是，那个社工班怎么看的？社工班呢？你看我看不着。欢迎。这可能翻一个开更大了吧？翻四分。能看见，好一点啊！你要穿个蓝色的还好一点，不能穿黑裤子吧？裤子，放裤子。穿这个没事。看别的，小问题没，小问题裤子穿不了，还更瘦。对，这就是你的裤子没有啊？这是我的，刚才就是我的。裤子，你不还有一个西装裤子吗？你那不有一条吗？我那都是为了别的干岁数，我那也是小，我不穿跟裤子。前一句还在夸赞小笨瘦呢，这后一句就殃及到了大笨。马导这几句话可真是句句都扎在了大笨的心上啊。但是说实话，这演员真是不好干，裤子开了也要硬着头皮在台上表演，咱们得给这些演员点赞。试的时候哎，挺自然的，我以为没有问题呗。后来我上台马上就是预录了，然后我上去哗，我都上台了，我这一劈啪一下就开了。我说完了，我那个预录那个之前都我没翻起来那个侧空翻，直接然后就用手拄了一下地，然后强忍着那种心情你能懂的啊、哦、强忍着一个叉两个叉三个叉呱站起来。我回来又瞅了一眼，在欢乐东北风的舞台上，不只有小宝出现过这样的糗事。演员崔大笨与魏三儿、魏嘉欣在第2季欢乐东北风的录制中共同出演小品爸爸时不慎摔倒，现场氛围一度紧张。为了保证节目的完整性，大笨忍着剧痛又重新演了一遍，但是这一遍同样也没有成功。他来了，他脚踏小品进来了。哎呀，哥，哎呀妈呀！那你就给我丢人，哎、你就给我丢人，拽住了。哎呀妈！你说你咋就没了呢？哎呀妈呀妈！真摔着了，各了。稳了吧，别动啊，别动，走，活动，走走走走走，
坐坐坐坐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、啊，不好意思。这是摔那是摔的，疼不疼？啊？疼疼，只能是疼。就我不说，别人不知道，知道吗？是不是我们看得出来？因为你正常，如果真的是演的话，你刚才真的好像很疼一样，好像一只脚都不敢着地的感觉。嗯，就刚才那十多秒，我是真没起来，就起不来了，哪儿也不敢使劲。啊啊，没事儿，没事了。哎呀，领导都来了。哎呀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没事没事，我感觉是没啥事了。我跟你还有气呢，啊，没事没事，没事没事，我有感觉，没事没事。就倒那一段，就根本那十几秒，真是我切两下。完了之后，你瞅我这不蹲的吗？我三爹不就踢我吗？他就别踢我，他踢我这个腿，那就更疼着。我这么踢，他给我踢直一钻。我这么钻疼，你钻，你钻。姑娘，这刚才什么玩意儿？呲楞一下头的干过去了。黄瓜出溜的好像是我哥，好像是。大哥大哥欢迎你，感谢你来我这里。大哥大哥欢迎你，等风等雨等着你。他来了他来了他来这礼物走来了。他来了他来了他脚踏祥云进来了。进屋就给我一下小屁屁呀、啊！净给我打脸，净给我打脸！我真夸你稳当呢，这咋进屋把你嘚瑟？你这咋把我这小胯给我掰的？你这嘚瑟啥呀？爸，人我这不排戏呢吗？还没出人物呢。我哥这太入戏了吧？要说老妹儿，就咱俩这种搞艺术的人在一起聊天，他就舒服。他不懂，给明白。儿子。实在不行咱不干了，咱回来行不行？那能行吗？不干呢，我这从小的一身武艺，我这童子功我白练。不这哎呀呀呀呀呀，我这武艺啥的，我的妈呀啊，我这武艺。行了，咱不说这事了，我问你点正事。你说。我吩咐你的事忘没忘？那能忘吗？那能忘吗？爸呀，爸，你的话呀，那就是我的座右铭啊，那我能忘吗？啥事儿啊？你别像你老妹儿似的，别老逗死我。我没逗死你，爸，我真忘了。我，你上一边去。就是传宗接代的事儿。那你咋不早说呢？说你能不能不一惊一乍的？爸，我这次来我就是要告你这个好消息。爸，我抱儿子了。你抱儿子，你抱我干什么？不是，哎呀，
哎呀，我这哎呀，哎呀，我这一紧张啊，我这个那啥，我说我抱儿子了，你抱孙子了。好，哥，啊、你咋就是男孩呢？那还用问吗？那还用问？那你哥这身上的基因，那我跟你说，男孩女孩都好，男女都一样。啊，这是谁来？我还给你买不少礼物呢。哎呀，看看你花那钱干啥呀？爸，这是我给你买的貂。哎呀，爸，你看我，这是我给你买的包。爸，这是我给你买的狗皮帽。爸，这是我给你买的刮胡刀。哎呀，好。爸，这是我给你买的内增高啊。爸，你看这还有半斤小烧。哎呀，好。看我爸啊，身上披着貂，手上夹着包，头上戴着狗皮帽，脚上踩着内增高啊。真的吧？你左手酒，右手刀，就这身往起一站，往出一撩，谁看着你，那家伙谁都没招。我一看呐，我就穿这身，我骑羊马，跨羊刀，越看越像坐山雕。啊？咋的了，爸？我看你这意思怎么不太开心呢？不喜欢呢？开心。但是咱商量个事儿，你说咱能不能拖一下？一会儿这热痱子都捂住了。爸，捂冒汗了。这时候，你收拾一下。你说买这些东西干啥？爸呀、啊，哎呀，那个你就站这儿啊，你就别动 啊。儿子给你露一手。你看这么多菜，我再给你添俩菜去。会做菜了，哎呀，爸你等着啊。好，咱们俩走，你跟我上厨房帮我忙活忙活，切个堆啥的。好嘞，爸，我给哥帮忙去。哎呀，高兴。哎，嗯，哎呀，我还是关了吧，总感觉这玩意要爆炸。儿子，撒冷点啊！姑娘，你俩说。哎呀，这怎么还睡着了呢？哎，这梦做的跟真事儿似的。这俩小兔崽子咋还不回来呢？喂喂，爸呀，姑娘啊，到楼下了吧？爸，我们不能回去陪你过年了。怎么的？不能回去陪你过年了，我们这边有个节目要录。我啥节目？连年都不回来过呀？哎呀，你给我吧，你这个这爸呀，我是你大儿子，我跟你老姑娘在一起呢，这临时来个节目，就是拍节目回不去了啊。我啥节目啊？团团圆圆过大年。那行了啊。你就回家吧，我俩就回不去了、啊。哥，开始了。啊，拜拜。我告诉你儿子，多喝水啊，一定要按时。Thank you.
财神贺彩，幕后精彩，希望大家能够持续关注吉林卫视，同时我们也共同期待《欢乐东北风》的第四季赶快上线。好了，我是默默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。